欢迎来到蓝色的大提琴教学。今天我们要来讲解怎么样滑音才对位。滑音也就是 glissando， 它的意思是说，假如我们从 A 这个音移动到 B 这个音的话，中间会有音的音准是漂移的，而并非只有 A、B 两个音。而滑音这个过程，它可长可短，不同长度的滑音，还有韵指方式不同的滑音，它们所创造出来的韵味也都不一样。常见的滑音韵指有两种，第一种是先滑再换指。以第一行为例子，假如我们要从一指的西滑到四指的咪，那么我们要先让一指移动到哆，然后再按下四指的咪，像是这样子。熟练之后，就要减少滑行的时间，也就是说拍子快到了，我们再滑到哆这个音。最后我们要尽可能的缩短哆这个音，几乎听不出来它的存在。第二种滑音方式则是先换指再滑音，同样以一指西移动到四指咪来当作例子，我们要先按下目标音的指法再做出滑音，也就是说我们要先按下四指的 re， 然后再用这个四指滑到咪的音。一样在熟练之后要减少滑行的时间，也就是说拍子快到了，再瞬间按下四指，并且滑到咪的音。最后则是尽可能的缩短滑行的过程，过程中这个 re 几乎不占拍子。那我们来直接比较第一种和第二种的差异。首先是第一种，先滑音再换指。第二种是先换指再滑音。那么你或许会想说，到底什么时候该用哪一种？接下来我们用两首风格比较不同的曲子来做说明。首先是包佩所做的匈牙利狂想曲，这是一首有匈牙利民族风格的乐曲。在当中行板的段落里面，我们可以看到红色框框框起来的 glissando， 就是代表要从二指的拉滑到三指的哆。首先我们来示范第一种，也就是先滑再换指，也就是二指从拉移动到西之后再按下三指的哆，像是这样子。第二种就是先换指再滑音，也就是先按下三指，再让三指滑行到哆。现在我们在这个句子里面套用第一种滑音。现在套用第二种看看。我们来稍微做个总结。第一种滑音，它听起来比较像是一般古典乐曲里面会做的滑音，但是套用在这首有民族风味的乐曲来说就比较呆板一点。而第二种滑音，它比较油腻一点，刚好符合这个有浓烈民族风味的乐曲，所以这个时候使用第二种比较恰当。最后我们再挑选一首韦伯斯特所做的诙谐曲，它出现在铃木大提琴的第三册当中。红色框框的部分就是从第一把位换到第二把位的部分，这个时候我们一样有两种方式，第一种先滑音再换指，
第二种则是先换指再滑音。现在我们一样把一二种滑音套用到这个乐句来听听看差异。首先是第一种，接下来是第二种，我们一样来总结一下这两种差别。第一种的方式，它的风格比较正确，因为这毕竟是一个古典乐曲，而第二种它听起来太过黏腻了，有点油腔滑调，所以反而不适用在这样子的风格。所以一般来说，第一种滑音，也就是先滑再换指的方法，我们比较常用在古典时期的作品或是一般的演奏当中，不太需要特别强调滑音这个音色的时候，就可以使用第一种。而第二种先换指再滑音的方式，听起来比较黏腻或是比较油腔滑调，但是如果今天是演奏有民族风味的乐曲，或是像爵士乐或是一些流行乐曲，就比较适合用这样的方式来演奏。以上就是关于滑音的方式以及两种演奏方法的差异。如果您觉得这个影片对您有帮助，欢迎您订阅、分享、按赞，谢谢您的收看。蓝音社的大提琴教学影片现在可以用以下方式购买咯。台湾境内朋友欢迎点击第一个选项，第二个选项欢迎海外朋友使用 PayPal 付款。购买后我们借用 email 来提供观看以及下载连结，欢迎扫描 QR code 或是影片下方的连结，我们不定时会有更新的课程上架，赶快购买您有兴趣的课程吧。